我们钓带鱼，放心吧，你那个箱子绝对不够装的。你那箱子才多少升啊？现在这两天都是人均几十斤这样。等一下，就怕你晚上没力气钓。我跟你说，太期待了，兄弟们，先休息一下，等太阳落山，准备报。现在就是带鱼出来觅食的时候了。这都是钓带鱼的船啊，这都是那一个一个小灯都是船啊。因为这几天这片带鱼泛滥，所有整个海南的渔船都过来进货了。钓带鱼的方法很简单，船长会先点亮这种绿灯，吸引带鱼靠近，接着用这种黑科技饵来钓。上半部分是会发光的假鱿鱼，用来吸引带鱼靠近；下半部分挂上鱼诱，吸引带鱼张嘴。当饵沉水底后，用能显示水深的电动轮把饵慢慢收回水面。假如有鱼上钩，就跟全船汇报中鱼的水深，全船钓那一个水深就能报到狂拉了。但钓了2个小时，一点动静也没有。这么大啊！这么大的毛，哇塞，怪不得没鱼呢。船长也没想到，突然来了好几条大型网船，他们的大灯基本能把周围的鱼都吸引过去。关键前2天爆了，昨天最爆，人均100斤呢，卖了4000块，这样就爆了。那没办法了，这到处都是，全是大灯光船，不知道往哪开了。船长说，只能熬到后半夜，等大型网船收工了，我们才有机会了。都快睡着了，终于熬出头了。哦，来了，哦，可以，来鱼了，力大吗？力大不小，这条应该哇，不小，杆子不小，哇，真大，哇，像不锈钢一样，看到没？不可以。哎呦，哇，别咬到脚了，哇，太冷！不要咬到你，它都会流出。哇塞，这个不能用手抓，不然手就完了。我超级肥，看肚子。很多人都不知道，你在超市、菜市场买的带鱼，基本都是拖网船，统一打捞起家的冷冻制品。像这种刚钓上来的带鱼，市场上基本买不到，在海边码头能卖到40块1斤。准备开工了，兄弟们！哦，来了，中了，24，哇塞，哦，我去，哇，反着光，看到没？看着老好吃了。哦，又来了，哇，这条不小，哎呀，归了一天总算来点鱼用啊！我的天哪！25啊！哇，好漂亮，哇，好漂亮！它的背鳍看到没？陪我们归了一天的船友也来鱼了，哦，一晚上终于。哦，在，哦，不小，这条不小了。短几分钟就中了这么多鱼。船长说这种鱼情能持续到天亮，照这个节奏，今晚要发财了，兄弟们！正好中场休息，冲下体力，尝尝最新鲜的带鱼是什么味道。哇塞，最新鲜的带鱼刺身，白花花，一看就很好吃啊。这皮不能吃，哇，里面好好吃啊！这个比三文鱼好吃，它没有三文鱼那么腻，是三文鱼那一个味儿，好吃。我形容的到不到位？是吧？还可以啊。补充完体力，赶紧开工搞生产。正常应该爆连的了，这个时候。现在才上3条鱼，这个有点太不能理解了。昨天人家人均100斤，今天人均他妈1条都没到，我懂了。哎呦，这也是奇怪，这个水层都奇怪，从来没有说10几米、20多米中鱼的。这么邪乎啊！船长说没关系，坚持熬到快天亮的时候，还会有一波鱼情。没错，那波鱼情没有来，这是全船8个人全部的渔获了。跟其他船怎么样？差不多。是不是很久没有见到过这样的鱼情了？无语了，真好，这一趟又血亏了5000多块钱。不是你好歹也是拉过 GT 的人啊，这一次金枪鱼也自己干上来了啊。错，我是拉过 GT 和大石斑的女人。这一次我将拿回属于我的一切。来，我再回头看。哇，好熟悉啊！开了6个小时，终于到了金枪鱼的老窝深海1号油井，但是刻不容缓，因为正好赶上黄昏，一天中只有这么一小段时间，大金枪会集体游到海面捕食。这时候的钓法很简单，就要用这种长得像鱼一样的浮水饵，当看到鱼群在水面上觅食，就使劲丢过去，接着不断抽杆子，模仿小饵鱼在水面上四处逃窜的样子，吸引金枪攻击。但钓友说不用着急，现在静等鱼群到水面上炸水就行。王一博，今晚咱们的加油钓通宵了呀，这是再亏咱们也没本金钓鱼了。就在这时，船长发现鱼群了，船头，快点，船头！加开！这么着急，来大鱼情了，快点，中了！哇，这就中了！哇，真的，哇，真的，满海都是，看到没有？让一下，没了吧？动作太慢了，我杆都撇过去了，人还没过来。钓友说这种炸水转瞬即逝，没赶上就没办法。但问题不大，这时钓友刚才抢到的鱼，证明刚才的鱼群并不是金枪。于是船长带我们立马回到油井旁占一个好位，说黑天以后金枪又会开始出来捕食。没想到天一黑，鱼群立马就来了。哇，说来就来，这拉着满船到处跑啊，从船头直接干到船尾来了。哎呀妈！但这也不是金枪鱼啊。钓友说钓金枪最讨厌这种鱼了，因为难吃，一点也不值钱，还特别喜欢跟金枪抢饵吃，千万不要遇到鱼群。哎，这条大的，我的妈！你看这边，
我去，哇，满海都是。哎呀妈，真是怕啥来啥，怎么赶也赶不走，看来只能把他们都钓上来。哇，脱了！这玩意儿还挺难钓。又中了，试一下，哇，跟玩游戏一样，哇，看到没有，在你面前洗腮。接下来就是腹泻式上鱼了。我去，钓了大半个晚上，这玩意儿咋还越钓越多呢？鬼头刀可太多了，好像到了鬼头刀养殖场了。我要是不知道你带我来，我一睁眼，呀，还来养殖场了。太多了，满海都是，钓累了都。而且完全不拿你当外人啊，就在你旁边晃呀。给啥吃啥。大金枪在哪儿啊？不想再上鬼头刀啊，我都上恶心了。船长说没关系，再等等，一定能等到金枪鱼。等到天都亮了，这帮瘟神终于散掉了。中了！大货！哎呀妈，一晚上了，终于来点像样的了。崩溃了，家人们花了3万块钱，觉也没睡，钓了一晚上不值钱的垃圾鱼，海雷够呛，谁懂啊？这一地的鱼啊，没一条是值钱的。这个咋整？要不直接给粉丝吧？行吧，至少还有些小金枪能拿得出手。上一次钓到的鱼还卖了几千块，这一次连几十块都卖不到，不咋亏飞了呀，家人们。